解放老杨治咳嗽不是治咳嗽，治病根儿才是关键，治根儿才能出根儿。我们对一些个肺病，尤其是些个慢性肺病，我叫老肺病，慢性咳喘痰，这包括西医说到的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、肺心病，还有间质性肺炎、支气管扩张等等，也包括肺癌。这些个肺病很难治，难治的原因是因为好多朋友把握不了其中的奥妙，所以瞎治一通，见了肺病就只咳平喘化痰，这个思路有问题，所以效果就不好。我们上述说到的西医的病名，不论哪一种病都是肺病。肺在我们三焦里的上焦，是三焦的表位，它出问题是外表的表症。另外，外表的一些个颈肩腰腿关节的痹痛也是表症，表位的皮肤病也是表症。既然是表症，有一个表字，说明它有一个表症的病根儿。表症的病根儿，要么中风，要么伤寒，要么伤寒中风兼杂，还有阳明热中风的病根儿。在这个病根儿下出现的咳喘痰，那么就应该治病根儿解表，另外兼治咳喘痰。我们往往解表和治上焦表位的肺病，这个思路用药的是一样的。比如说表症中风下病根下的咳喘痰，用的桂枝类方解表，桂枝解表治中风，同时桂枝能治咳逆上气。表位伤寒的这些个病根下的咳喘痰，用麻黄解表治伤寒，它也能治咳逆上气。像细辛，小青龙汤里边的细辛，它一方面能解表温寒，也能治疗上焦咳喘痰。所以我们前方用药治病的时候，对每味药要好好掌握，它药都有多重作用。你不要见了桂枝就知道解表治中风，想到麻黄就知道解表治伤寒，这个想法有失偏颇。你掌握不了每个药的属性，治病效果就不会好。朋友们，我这么一说，你见到了咳喘痰，尤其是慢性肺病，你觉得治起来容易吗？再见。